欢迎收看老明的频道。1945年5月2日，德国国会大厦陷落，苏联士兵在国会大厦屋顶上插上了胜利旗，柏林战役以苏联的胜利而告终。战后，德国人发现有一套价值连城的文物——特洛伊的黄金不翼而飞，没有人知道宝藏的下落。德国人寻找了半个世纪，却毫无线索。1991年苏联解体之前，秘密再也藏不住了。原来特洛伊的黄金被苏军偷偷地运回了莫斯科，一直藏在普希金博物馆的地下室里。消息传出，天下大哗，特洛伊的宝藏再次成为举世瞩目的焦点。为什么大家会这么重视呢？因为这里面有一个玄而又玄的问题。特洛伊战争并不是真实的事情，它是一个神话故事，是天上众神因为争强斗胜而发生的战争。传说怎么会变成现实呢？这是一个交织了神与人、传说与历史、探索与发现的故事。有关神秘的特洛伊宝藏，我们还得从头说起。时间来到1829年，在德国北部的辛布科市，一位7岁的孩子收到了一份圣诞礼物，这是一本书，叫做《图解世界历史》。在这本书中有一幅插图，描绘了被大火焚烧的特洛伊城的故事。这个孩子叫海因里希·施利曼，他大受震动，在7岁孩子的脑子里还分不清神话与现实之间的区别。他被这个叫做《伊利亚特》的神话故事给打动了。在以后几十年的时间里，这个故事不断地交织在他脑子里，成为一个永远无法触及的幻象。什么是伊利亚特呢？咱们在高中历史课里学过，相传是古希腊盲人诗人荷马创作的，成书的年代大概是公元前760到公元前710年之间。根据现代研究，大概记述的是公元前1194年到公元前1184年间发生的事儿。伊利亚特的故事是这样的：在古希腊一众女神里，天后赫拉、智慧女神雅典娜和美神维纳斯都认为自己长得最美，三个人争执不下，就找来年轻的特洛伊王子来评判。为了让王子选自己，三位女神就打算贿赂王子。赫拉许诺给王子至高无上的权利，雅典娜许诺给王子无人能及的智慧，维纳斯许诺给王子最美丽的女人。王子想要天下最美的女人，就投票给维纳斯，说她最漂亮。维纳斯为了实现自己的诺言，就指引王子来到了希腊的斯巴达，见到了全天下最美的女人海伦。王子被海伦迷住了，他不顾海伦是斯巴达王后的身份，将海伦诱拐回了特洛伊城，并与她结为了夫妻。这个行为令希腊人震怒，他们推选迈锡尼国王阿伽门农为领袖，率领一支希腊联军攻打特洛伊，发誓要将海伦带回来。战争一打就是10年，战场上互有胜负，但是希腊联军无法攻破特洛伊的城池。最后，希腊人想到了一条毒计，他们打造了一只巨大的木马，在里面藏上伏兵。希腊人佯装撤退，特洛伊人就把木马当作战利品带回了城内。到夜晚的时候，伏兵就从木马里爬出来，打开了城门。希腊军队杀了个回马枪，终于进入了特洛伊城。这就是著名的木马屠城的故事。希腊人烧杀抢掠，最后带着海伦和战利品满载而归。但是希腊人也遭到了报应，女神雅典娜运用神力在海上吹起风暴，大部分希腊船只在海中失事了，只有极少数人生还。伊利亚特已经流传了2000多年了，地球上的人都认为这是一个神话故事，只有一个人不这么想，那就是小施利曼。他认为特洛伊战争真的存在，他仿佛穿越了时空，不但目睹了那场战争，也曾站在特洛伊城中亲眼见证了它的毁灭。时间来到1858年，36岁的施利曼已经成为富甲天下的成功商人。他决定退休，他要实现儿时的梦想，把所有的精力和财力都用在寻找特洛伊城上。为此，他自学了希腊语，身上揣着一本《伊利亚特》，走遍了希腊。施利曼花了10年的时间，一无所得。
但是特洛伊的所在地却逐渐地在他心里清晰起来。这个位置在今天土耳其的国境内，也就是小亚细亚半岛的西北部。1868年，46岁的施利曼动身前往土耳其，他一定要找到那个因为众神之间无聊的争吵而被毁灭的城市。施利曼看到的是什么样的景色呢？多亏在1970年代拍摄过一部纪录片，里面使用了航拍，我们还能看到施利曼当年看到的那片山包。在回忆录中，施利曼是这样说的：他主要的办法就是寻找地标，将他看到的地表景色与《伊利亚特》里的文字进行比较。荷马有一段文字是这样写的：从特洛伊城，你可以看到爱达山积雪的山顶，那里有2条河，那里距离海岸很近。借助这些简单的线索，施利曼最终认定，靠近海港恰纳卡莱的一个叫做西沙利克的地方，就是特洛伊城的所在地。历经10年之苦，他终于锁定了目标。这个故事是不是听上去很励志、很感人呢？但这都是施利曼的一面之词。后来学者们又发现了一个完全不一样的版本，因为施利曼有写日记的习惯，在研究他的日记时发现，施利曼并不是最早发现特洛伊城的人，而是另一位叫做弗兰克·卡尔佛特的英国人。这张照片就是卡尔佛特和施利曼的合影。在施利曼到达土耳其的7年前，他就开始在这里进行探索性的挖掘了。但是卡尔佛特进展缓慢。第一，他还有英方官方的身份和工作，没有空闲的时间去做考古。第二，考古需要大量的资金，卡尔佛特也没什么钱。正在卡尔佛特一筹莫展的时候，他与施利曼相遇了。卡尔佛特分享了他知道的一切，包括他认为古城特洛伊就在西沙利克，而施利曼则激动地发现，他很有可能梦想成真。时间来到1870年4月，施利曼从土耳其政府手中买下了大片西沙利克的土地，他雇佣了一支土耳其人组成的挖掘队，正式开始挖掘。在19世纪70年代，科学考古的概念还没有建立起来，当时的考古和历史考据没有什么关系，更多的是为了挖掘古代的金银财宝。为了加快挖掘，施利曼的方法简单至极，非常的粗暴。他指挥挖掘队直接在山包上挖出了一条巨大的壕沟。我们能从当年的照片中看到这条壕沟的规模之大，可以称得上吓人。连施利曼自己都没有想到的是，遗址之下不但发现了城市，而且是一下子发现了9座城市。喜欢考古的朋友都知道，随着地质变化，过去的旧城会被泥沙与尘土掩埋，后来的人会将新的生活层建立在旧层之上。通过研究不同地层中的物品和遗址，考古学家可以重建历史事件的顺序和时代，这在考古学中称为考古地层学。但是在施利曼开挖的时候还不懂这些考古技术与理念，所以施利曼对考古工作产生了很大的破坏。施利曼挖了一条臭名昭著的深沟，后来的考古学家都讽刺地称为施利曼的战壕。但是施利曼的确取得了重大的发现。1873年6月15日，施利曼在9层中的第2层，现在被称为特洛伊2的地层中发现了大量的宝藏。据统计，他们发现了8830件稀世珍宝，其中最有代表性的是一件纯金头饰。这件头饰用金丝将1.6万件小金板坠炼而成，周围有70根短的，16根长的金链，短链上的流苏垂在佩戴者的额前，脸庞完全可以镶嵌在黄金的冠饰之中，称得上巧夺天工。施利曼让他美丽的希腊妻子戴在了头上，拍下了这张十分有纪念意义的照片。施利曼认为，这些宝藏属于《伊利亚特》故事中特洛伊的国王普里阿莫斯的，所以给宝藏起名为普里阿莫斯的宝藏。但是这个名字不好记，所以今天的媒体就称为特洛伊的黄金。这批宝藏后来被运到了柏林，就是节目开头讲的2战后被苏军抢走的那批宝藏。有遗址，有宝藏，施利曼立刻出版了考古专著《特洛伊及其遗址》。在书中，他把所有的功劳全都揽到了自己的头上，
甚至都没有提到英国人卡尔福特的名字。施利曼名声大噪，但是有一句老话，人怕出名猪怕壮，土耳其政府开始盯上了他。施利曼将特洛伊的黄金带到了欧洲，引起土耳其政府的不满，于是就取消了他继续考古的资格。后来施利曼上交了天价的罚款，双方又取得了和解，但那是后话了。被迫离开土耳其的施利曼只好回到了希腊，这一回他把眼光再次盯向了迈锡尼国王阿伽门农。前面咱们讲过，在特洛伊战争中，希腊联军的领袖就是阿伽门农，但是这个人真的存在吗？时间来到1876年，施利曼开始在希腊的迈锡尼进行考古发掘。很快他就挖出了有5座竖井墓坑的古代墓葬群，其中有一座较大的墓穴出土了大量的金银宝藏。这些东西与《伊利亚特》中描写的器物非常的吻合。墓穴的主人是一具骨骼粗大的男性尸骸。施利曼顿时觉得踌躇满志，他相信这就是传说中的阿伽门农，一位顶天立地的大英雄。在尸骸的边上有一副制作精美的黄金面具，施利曼当即拍板，给面具起了个名字，叫做阿伽门农面具。阿伽门农面具通体由黄金制成，高26厘米，制作的方法是先加热，然后锤击出形状，最后用锋利的工具打磨细节。面具制作精美，手法娴熟，被历史学家形容为史前时期的蒙娜丽莎。今天阿伽门农面具收藏在雅典国家考古博物馆，是该馆的镇馆文物之一。施利曼不但发现了特洛伊城，还发现了迈锡尼古城等大量的遗址，甚至还发现了阿伽门农的面具。这样看来，特洛伊之战是真的了。真的是因为女神们攀比美貌而发生了一场大战吗？故事当然没有这么简单。在1880年代后期，有更多的考古学家参与了特洛伊与迈锡尼的考古工作，他们逐渐对施利曼的工作产生了质疑。随着考古手段越来越丰富，科技越来越先进，人们发现特洛伊城的历史古老的惊人，最早的地层甚至可以追溯到公元前3000年到2600年之间，距今有5000年之久。施利曼认定《伊利亚特》故事中的特洛伊城为特洛伊2，时间竟然在公元前2500年到公元前2300年之间，这就非常蹊跷了。特洛伊之战的时间应该在公元前1194年到1184年，而这个地层比大战的时间早了1500年。迈锡尼那边也问题一大堆，考古学家发现施利曼认定的阿伽门农墓的时间完全对不上，这个墓的时代大概在公元前16世纪左右，比特洛伊之战早了300到400年，所以黄金面具不可能是阿伽门农的面具。这些质疑对施利曼的声誉产生了不小的打击。据说在施利曼生了重病，生命即将结束时，他也接受了考古学家们的反对意见。施利曼曾对妻子失望地说，这么说这些并不是阿伽门农的，不是他的装饰品。那好吧，我们就叫他舒尔茨的面具吧。不久后他就死去了。剧情出现了大反转，这给特洛伊城的真实身份蒙上了一层阴影。特洛伊之战真的存在吗？西沙利克的特洛伊城又是怎么出现的呢？时间来到1988年，土耳其政府决定自己动手，由本国人主持特洛伊的挖掘工作。这个重任就落到了土耳其著名的考古学家曼弗雷德·考夫曼的身上。这是土耳其政府有史以来投入资金最多的考古行动，称为特洛伊计划。每天都有数十名的挖掘人员在现场工作，有专门的绘画员记录每一件出土物品的确切位置，文物复原工作者小心翼翼地修复破碎的文物，有超过70人的队伍专门从事钻探和扫描。通过最新的磁力探测仪，考古人员最终得到了一组意外的数据。数据显示，在尘封的土堆下的确有一座巨大的城市，这是一座可以生活数万人的城市，完全符合特洛伊之战的描述。考夫曼发现，特洛伊7是最接近伊利亚特故事发生地的地层。考古人员发现了2个重大的证据。首先，这一层的土壤中有大量燃烧后的木炭，
根据放射性碳定年法测定，这场大火发生于公元前1250年至公元前1200年，这和《伊利亚特》故事中的记录是一致的。其次，他们在城墙上发现了大量公元前1200年左右铸造的青铜箭头，说明在城市被焚毁前的确发生过大规模的战斗。非常神奇，那个古老的神话传说似乎再一次与现实重合了。证据再一次显示，特洛伊战争是存在的，但是仍然有学者表示怀疑，因为《伊利亚特》记载，特洛伊城是一个富裕的港口，希腊联军的士兵下船后可以很轻松地走到特洛伊城。但是现在遗址距离大海有7公里远，这与书中的记载是不相符的。为了彻底搞清这个谜团，考夫曼请来了土耳其地球物理学家伊尔汉基扬。基扬通过提取数百个地下土壤的样本分析，得出了一个科学的结论。原来3000年的时光完全改变了这里的地貌，城堡与大海之间不断地被沙子和淤泥填充，海岸线一直在退却，沧海桑田，直到站在遗址之上再也看不见大海。但是在3000年前，遗址外就是大海，城堡距离大海只有500米远。土耳其考古学家取得了很多成果，现在是否就能承认西沙利克的古代遗址就是特洛伊城了呢？恐怕仍然不能确定。时间进入到2019年，普希金博物馆再次重启了特洛伊黄金的研究。没错，俄国到最后也没有归还这批无价之宝。但是平心静气地说，土耳其、希腊、德国甚至英国都声称自己拥有宝藏的所有权。这批宝藏到底应该属于谁呢？也许谁都不属于，这应该是属于全人类的财产。使用最先进的金属分析仪研究成分与年代，俄国专家最终确认，特洛伊的黄金距今有4500多年的历史，可以追溯到青铜时代的早期。这批宝藏是否真正的属于古代特洛伊人，还是说他们来自更早的或不同的文化？学者们众说纷纭，毫无头绪。唯一可以肯定的是，整个遗址的9个地层时间长达5000年之久。这说明小亚细亚半岛在人类历史和文明的发展中扮演了极为重要的角色。在3000多年前，人类还没有明确的民族概念，古希腊人也不清楚特洛伊城里的居民是什么人，只能称他们为特洛伊人。特洛伊人发展了独特的文化、宗教、艺术和建筑，对周边地区和整个欧亚大陆都产生了深远的影响。随着古希腊文明的崛起，希腊人与特洛伊人的冲突愈演愈烈。在2个文明的对抗中，特洛伊城被希腊人付之一炬。这就是学者们推断的有关特洛伊城的故事。但是下一个问题产生了，既然特洛伊城在第7地层已经被希腊人烧了，那最后2个地层上的城市又是怎样建立起来的呢？其后的历史就更神奇了。答案来自《伊利亚特》，这个交织着神话与传说的故事。大约在公元前1184年，古希腊吟游诗人荷马创作了《伊利亚特》。这个传奇的故事就像插上了翅膀，不胫而走，立刻震动了整个地中海世界。这个并不是胡说，而是有很多证据的。在地中海沿岸出土的大量的陶器上、石像上，到处都在描绘着这个动人的史诗。很多人都把自己的姓氏改成了古代英雄的姓氏，声称自己是英雄的后代。英雄的故乡特洛伊就变成了一个圣地，一个可以与神联系的充满了宗教意义的地方。在史书中可以查到，波斯皇帝与亚历山大大帝都曾经到特洛伊城游历过，但是最热情的朝圣者是早期罗马帝国的皇帝，他们自认为是特洛伊人的后代。罗马人就在特洛伊建起了新的城市。今天在地层9发现了大量罗马风格的建筑，有神庙、广场，也有剧院。既然重建了特洛伊，这座新城又是怎么消失的呢？这里面有2个重要的原因。第一，是因为环境的变化。当特洛伊的海岸不断被泥沙填充，城市距离海岸线越来越远后，它就不再具有港口的功能。不在交通要道上的城市注定会衰落。罗马人只得在距离特洛伊不远的以弗所再建了一座新城。以弗所是新的港口城市，它很快就取代了特洛伊，成为小亚细亚半岛上最大的城市。第二，
到公元313年，罗马皇帝君士坦丁一世将基督教合法化，并由狄奥西亚一世将基督教定为国教后，基督教就成为了西方世界的主要宗教。作为一个以希腊神话为基础存在的城市，特洛伊就非常尴尬了。它已经彻底地变成了一个异教徒的城市。它不但不再受到罗马皇帝的关注，也不再受到任何基督教民众的关注。特洛伊的命运走到了尽头，这里不再有炊烟，不再有居民。千百年后，特洛伊被厚厚的黄土所掩盖，人们不再知道它曾经的辉煌，甚至都不再知道城市的存在。特洛伊消失了。那么，伊利亚特的故事是真的吗？是否真的存在特洛伊战争呢？这仍然是个未解之谜。但整个事件最有意思的点，并不是战争是否存在，而是故事的巨大力量。以色列学者尤瓦尔·赫拉利在其名著《人类简史》中提到过这样一个观点：人类具有讲故事的能力之后，开始产生了文明。故事一旦广泛传播，故事中的一部分就会变成我们的历史。不但在特洛伊，就是在更遥远的东方也是如此。比如黄帝大战蚩尤、大禹治水，我们也不清楚这到底是传说还是确有其事。但是这些故事一旦成型，就融入了我们的血液，深刻地塑造了我们每一个人。特洛伊之战是否存在并不重要，它已经成为古希腊历史的一部分，也成为了全人类历史的一部分。在节目的最后，我想再聊一聊施利曼这个人。现代学者对施利曼有大量的研究，许多证据对他都是不利的、反面的。比如说，施利曼满嘴的谎言，是一个为了目的不择手段的人。他没有什么考古学知识，对特洛伊考古的破坏是永久的、无可挽回的。但是无论如何，谁也不能否认施利曼以一己之力改写了历史。他不但发掘了特洛伊，也寻找到失落的迈锡尼，使他把上古的传说与真正的历史连接到一起。所以，尽管施利曼犯了很多错误，大家仍然尊重他的努力，仍然传颂他的传奇，把他尊为现代考古学之父。施利曼是如何做到这一切的呢？就是因为他相信故事的力量。故事不是凭空产生的，它有一定的历史依据，会与真实的历史合为一体。这样看来，如果故事宣扬的是丑恶，宣扬的是仇恨，丑恶与仇恨就会与我们交织在一起。如果故事的主题是理智，是良善，是宽恕，总有一天我们也会像施利曼一样，美梦成真。好了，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别忘了关注老明的频道，我们下期节目再聊。